诗节时可明理，时节方能通律。法天象地参日月，时隐起居顾春秋。杏林名诗提醒您，处暑已至。同志们好，我是张景明。时间进入到了秋季啊，我们首先谈到了立秋这个节气，然后呢，我们又谈到了处暑这个节气。在处暑当中，我们讲处者初也，也就是说，当节气一过了处暑，那就预示着酷热难耐的暑天慢慢的过去了，真正的秋天就来了。那么在处暑以后，我们应该如何去做，呵护我们的健康？《黄帝内经》当中有一句话，叫做“秋伤于湿，冬生咳嗽”。那么这一句话一说出来，很多同志呢可能就会产生一些疑虑，说秋天呀，它不是燥气当令燥邪当令吗？它应该是伤于燥，那为什么这个地方写了个伤湿呢？是不是写错了呢？所以我们首先要搞清楚的是，《黄帝内经》当中这一句话到底是讲的伤于湿还是伤于燥的问题。把这个话题搞明白以后，那么对于我们这个季节去养生有着很大的指导意义。那么从《黄帝内经》问世到今天2000多年的历史过去了，历代出现了很多的医家，包括对《黄帝内经》的大家的注释的大家。在这很多的大家当中呢，有一部分大家他认为《黄帝内经》当中所讲到的秋伤于湿这个地方呢是个错误，应该叫做秋伤于燥，就是我们刚才讲秋天了嘛，燥邪当令吗？那么也有一部分学者他讲《内经》当中秋伤于湿是没问题的。那么到底是伤于湿还是伤于燥？我个人认为伤于湿是没任何问题的，它就是讲的伤于湿，而不是伤于燥。为什么这样讲？秋伤于湿，冬生咳嗽，这句话出自于《黄帝内经·素问》的第5篇《阴阳应象大论》当中。他在讲什么呢？他在讲重阴则阳，重阳则阴的问题。下边举了个例子啊，春天伤于什么，夏天伤于什么，秋天伤于什么，冬天伤于什么，讲了这4句话。这是在《阴阳应象大论》当中。那么《黄帝内经》的《素问》的第3篇叫做《生气通天论》，这篇文章讲什么呢？讲的是人的生命之气，它通应于自然界的天地之气，这也是我们经常讲到的人与天地相参，天人合一的最早的一篇文章。那么在《生气通天论》当中，它也是这样讲的呀。他说秋伤于湿，上逆而咳。所以在《内经》当中，他既然提到了这个话，而且非常熟悉的2篇文章里边都是讲的秋伤于湿，那么其他的文章里边还有，所以你不可能是犯错，也不可能是古人写下的东西在后边传抄的过程当中把人家抄错了。
为什么就错在这儿？一个地方错了可以，两个地方错了可以，那你三个地方要都错了呢？那肯定是不符合常规的。再加上《黄帝内经》当中的很多理论，是源自于人们长期生产生活实践过程当中和自然界和疾病做斗争的一个经验的总结。那么我们从今天的临床的情况来看，这句话也是符合临床实际的。所以秋伤于湿没问题，首先要搞明白这句话不是错了，就是伤于湿。好了，既然是他讲秋伤于湿，但是呢，同志们又说了，说秋天是燥邪当令，燥气当令。那为什么秋天能伤了湿呢？这个问题我们也得搞清楚。大家还清楚，我在立秋的这篇立秋的这一节课当中，我给大家谈到了一个词，叫多事之秋。既然把它叫做多事之秋，最直接的原因就是由于秋天虽然时间的跨度不大，但是温度的变化，整个自然界的气候的变化是多变的。立秋的时候天气还很热，我们不是还有一句话叫做秋后一伏晒死牛吗？酷热难耐。然后再往后边走，一到了处暑，暑热之气慢慢的消失了，早晚的温差大了，自然界不是那种酷热了，它可能变成了温，那么再往后边走，它可能变成了凉。你看后边就白露了吗？那么秋分以后呢，还会出现寒露，是吧？再往后边走，可能还会下薄薄的霜了。所以整个这个秋天是一种酷热转温转凉转寒的一个过程，这是它气候的变化。再加上还有一个燥邪的当令，气候变化比较多吧，所以叫做多事之秋。然后你再看自然界当中的天地之象，暑天下雨量比较多，然后到立秋的时候呢，下雨也不少，到处暑的时候下雨也不少。还不要说南方，黄河流域都是这样的。我们不是有个词叫做秋雨绵绵吗？所以承接着在暑天的降雨，秋天以后降雨量还是比较多的，尤其是在秋分以前，那也就是中秋节以前，降雨量还是比较大的。所以自然界的湿气也是蛮重的，过度的湿气就叫湿邪嘛。所以这个地方谈到的秋伤于湿，它一定是讲的在早秋的时候，也就是初秋之际。从季节上来讲，一般都是在那秋分以前。从我们自己更熟悉的节日上来讲，那就是中秋节以前。自然界的湿气还是比较大，湿邪也当令。然后你再看临床上容易发生的一些疾病，一到秋天，一容易发生痢疾，二容易发生腹泻，我们也把它叫做秋季腹泻嘛，夏秋之交的痢疾嘛。那么不论是腹泻也好，不论是痢疾也好，那么在我们中医里边把它叫做什么邪气啊？和湿邪有关系。所以这就是《黄帝内经》当中为什么谈到了秋伤于湿的问题。所以毫无疑问，这个地方的湿邪
源自于人们长期对天地之象的观察，人们长期和自然界做斗争的经验的总结，人类长期和疾病做斗争的经验的总结。所以大家一定不敢认为到秋天了就是个早泄，可不是这样的。多事之秋啊，是不是邪气还是比较多的啊？所以在这里呢，先把这2个问题搞清楚啊，搞清楚以后，紧接着往下来。那么为什么秋天伤了湿，到冬天发生咳嗽？第3个问题。也就是说，秋天伤了湿了，为什么冬天咳嗽呢？为什么秋天不咳嗽呢？其实它不是讲秋天不咳嗽，所以这里边有2重意思。一重意思是秋伤湿了，感而即发，那就是感受了这种邪气，疾病马上发生。我们在中医当中把它叫做感而即发，那就是秋天伤于湿邪，秋生咳嗽。这个问题呢很简单，很简单，因为六淫邪气治病最容易出现的问题，那就是感而即发嘛。今天受了这个邪气，今天就发病了嘛。今天受了这个邪气，明天就发病了嘛。这是很常识性的东西，很常识性的东西，大家都知道。所以《内经》当中呢，并没有强调。《内经》这么高屋建瓴的著作呀，它常常能够用文字的东西给我们写出来，它是在告诉人们一些特殊的事情。所以第2种情况，那就是秋天伤了湿邪了，没有发病，没有发病，到冬天了他才犯的病啊，这才是个特殊事件呢，特殊事件呢啊，就好像有些人在讲了说啊，我昨天摔了一跤，昨天好好的，那今天有点难受，可能心里就犯嘀咕了，说我1个星期以前摔了一跤，这几天都好好的，为什么今天突然疼了呢？是不是就把人吓了一跳？这都是一些特殊性的事例。所以对秋天感受了湿邪，而秋天发生了咳嗽，这大家都知道。而一些特殊性的事件呢，大家可能不太清楚。所以秋伤于湿，冬生咳嗽，很显然这是在强调，这是在强调。那么为什么秋天伤了湿邪，到了冬天它才发生咳嗽？注意，这句话出自于《素问》的第5篇《阴阳应象大论》，讲什么呢？讲的是重阴则阳，重阳则阴。是在这2句话后面举例说明的，那就是举了这么个例子来说明什么叫做重阴则阳，什么叫做重阳则阴。而秋伤于湿，冬生咳嗽，它解释的是重阴则阳。为什么？来分析。秋伤于湿，秋天伤的什么邪气？伤的湿邪。那么从1年4季春夏秋冬划分阴阳来讲，春夏为阳，秋冬为阴，所以秋为阴季。从感受的自然界的邪气
风寒暑湿燥火这6个邪气来讲，寒邪、湿邪，它为阴邪，所以现在上的是湿邪，这个地方的湿邪也为阴邪。阴气感受的是阴邪，那么这个就叫做重阴，就叫做重阴。重阴则阳，为什么把它就叫做阳呢？好，再看季节是什么季节？秋季啊，秋季自然界的气候特点，它是收敛之性，收敛的。人与天地相参，人也要收敛。收敛什么？收敛阳气。所以在立秋那一节课里边，我们讲到过，春夏养阳，秋冬养阴，讲的秋天不是养阴气，而秋天讲的那个阴是收敛的意思，要把人体的阳气敛回来。正常的情况下，在这个季节，人就是一种收敛状态，敛什么？往回的敛阳。但是现在的问题是，这个人在秋天感受的是湿邪，湿邪侵犯到人体了，而是一个收敛的季节侵犯的，所以它这个地方收敛，既把人体的阳气收敛了，也收敛了湿邪，也收敛了湿邪啊。就好像我们在地里边去收庄稼去了，秋天嘛，收获嘛，我们收庄稼去了，地里边长的什么呀？苞谷、玉米棒，我们要把它的颗粒，这个玉米棒子把它掰回来，这是我们应该收回来的好东西。但是呢，这个玉米棒子里边有2个虫子，我们不仅仅把玉米棒子搬回来了，收回来了，这是我们人体的阳虚，我们同时还把藏在玉米里边的，或者说玉米感受到的湿邪，那就是那种虫子，一块也收回来了。收回来，这叫做收敛的湿邪了。收回来往那地方一放，放了一堆儿，那你说那个虫子在里边干嘛呀？虫子在里边肯定还是在这个地方搞破坏，但是我们又看不见。今天搞一点破坏，明天搞一点破坏，等到某朝有一天，我们终于发现了它的破坏性已经很大了。所以这就是这个道理啊。湿邪侵犯人体，秋天是收敛之际，人体属于收敛之性，把湿邪也收敛了，收敛下的湿邪停留在人体的内部了，停留到人体的机体内部，湿邪不能及时的驱散走了，它待到我们人体里边了，就叫淤住了，淤住了。请注意，中医里边有一个词，淤住了，那就会淤而化热，化热了，那就转化成热邪了。这个就是这个地方谈到的则阳，则阳啊，化成热邪了，伤谁去啊？因为你是秋天感受的邪气，它和肺相对应，伤肺，所以这种热邪伤肺，那就会导致肺的宣发速降功能失职。肺的宣发速降功能失职了，那就出现了什么了？喘了吗？所以叫气逆而喘啊，气逆而喘，或者气逆而咳，所以这就叫做秋伤于湿，冬生咳嗽。同时在《生气通天论》当中他讲到了，《生气通天论》里边讲说，秋伤于湿，上逆，上逆，谁上逆了？
肺气上逆嘛。肺气上逆了的结果是什么？咳嗽嘛。所以这是《生气通天》里边讲到“秋伤于湿，上逆而咳”。好了，同志们，那么通过这3个问题，我们既搞清楚了秋伤于湿是没任何问题的，我们也搞明白了秋伤于湿，秋生咳嗽，那叫上逆而咳，那就是感受邪气，感而急发，导致了肺气上逆的咳嗽。感受了秋天，感受了湿邪，没有当时发病，而是潜伏在了人体的体内潜伏在了人体的体内，到下一个季节发病了，这叫做伏而后发所以这2句秋伤于湿，冬生咳嗽，秋伤于湿，上逆而咳，它其实在讲什么？一个讲的是这儿秋伤于湿，秋生咳嗽的感而急发，又谈到了秋伤于湿，冬生咳嗽的伏而后发。把这几个问题搞清楚了，那么我们学这一句话，作为一个医生，那就是要了解在这个季节发生的咳嗽，我们应该注意什么问题，对吧？那么作为我们一个爱好者，喜欢中医的人，那我们把这句话搞清楚以后，咱们也不是为了治疗疾病嘛，对吧？咱们也不是为了给人家别人看病嘛。那我们把这句话学了以后要干什么？也就是说，这句话它给我们一些什么样的提示？一些什么样的提示？那也就是说，我们每一个人在处暑以后的这个季节当中，我们应该怎么样去生活，才能够保证我们的身体是健康的，我们才能保证不感受它的湿邪，这才是我们学习的目的，对吧？好，那么把这句话搞清楚以后，提示我们的第一个问题就是秋到秋季了，秋雨绵绵，对吗？自然界有的是湿气，有的是湿邪，所以我们在这个季节呢，那就要注意防止湿邪的侵犯，要防止它。同志们讲说，那我怎么防止？夜卧怎么办？叫做早卧嘛，叫早卧早起。为什么要早卧？我们不是说早晚温差大了，一到傍晚时节，尤其你生活在农村我们今天有一个口号叫做绿水青山便是金山银山，农村的环境越来越好了植被越来越多了，所以你现在跑到广大的农村你去看，到秋天的时候，傍晚的时候，它那个小草路边的这些小草上边就有了露珠了。所以这就是要让我们秋天早卧，就是早一点回家，别在外边多游荡，别在外边多逛荡。为什么别在外边多逛？那就是害怕你感受了外边的这种湿气，再严重的就是湿邪嘛。同时呢，早晚温差大，那就要早上晚上该加衣服就加衣服嘛，那就中午天热了，该脱衣服就脱衣服嘛。这就是我们生活上要注意的，这样去做就可以防止它了第二一个问题湿邪既有着外湿，也有着内湿。外湿之邪不仅仅是自然界的潮湿之气严重到一定程度而发生湿邪，这六淫过都为淫嘛，对吧？
感受湿邪的途径很多，在我们的生活当中，最直接的湿邪，还远远不是自然界当中那种湿气严重，最直接的湿邪是我们的饮食。所以在这个季节，少食、肥甘、厚腻啊。《内经》当中的《齐病论》里边讲的很清楚啊，《内经》里边有一篇文章叫做《齐病论》嘛，《齐病论》里边讲的很清楚啊。肥甘可以导致人什么呢？可以导致人什么？可以导致人生满生热啊。肥的令人内热嘛，甘子令人中满嘛，是不是？那就是过食肥甘厚腻之品，可以困住脾胃，而产生内湿之邪，让人出现一种什么脘腹部的胀满呀，甚至于而化热呀这一类的疾病。所以从立秋开始，我一直在强调，一定注意什么呢？清淡食品，不要多吃肥甘油腻之品啊。当然了，更重要的是还有一点，酒、啤酒、白酒啊，不论是啤酒还是白酒，都是湿邪。只不过是啤酒它更偏重于湿，而白酒是湿热之邪。少饮酒啊，这些物质它既是一种外湿，直接吃到人体里边的吗？它本身就是湿邪，过度了吗？你吃的过多了吗？啊，当然你今天吃了一片肥肉，今天吃了2串烤肉，没啥问题。那你今天吃一把子，明天再吃一把子，后天再吃一把子呢？那一定就是到邪气了。所以他们本身吃的多了，就是一种湿邪从外感受的，而这种湿邪进到人体以内，它又会影响到脾胃的运化。脾主运化，运化的是水谷精微物质，脾的运化功能失职了，水谷精微物质不能正常的布散了，那呢也会停居下来，而产生痰湿之邪。所以呢，它又可产生内湿啊。所以这是从饮食上我们应该注意的，一定要注意这个问题。不论是外湿还是产生了内湿之邪，都容易出现咳嗽这种疾病，要么感而即发，要么伏而后发啊，这都是要注意的。第三一个问题，通过这一句话，我们还应该明白，秋季它不单独有燥邪，所以一说到秋季，大家都知道说秋燥，秋天为燥邪啊，燥邪当令没问题，但是你不可以每天光想着它是个燥邪，多事之秋，邪气还是很多的啊，所以不仅仅是一个燥邪，也应该注意湿邪的问题。这是第3条给我们的提示。那么除了要搞清楚这个问题，那么第4条它还在提示我们什么？你看，冬生咳嗽，冬天咳嗽的病人的确多，比较多。那么按照一般的情况来讲，说冬天了，这个人咳嗽了，冬天是寒邪为主，寒邪当令，所以非常容易让人们想起来，说可能是受凉了吧，感受了寒邪了吧？对，它的确很多，但是别忘了，冬天的咳嗽有可能是你
秋天上了湿邪，秋天上了湿邪。因此呢，当面对冬天咳嗽这类疾病的时候，不要就认为它是个寒邪，不要认为它就是个寒邪，一定要注意，它可能是由于我们秋天上了湿邪，或者说我们秋天过多的食用了一些肥甘厚腻之品，导致了内湿之邪的产生。这个时候它可能就是一种痰呀，对吧？饮啊，或者说湿啊，这一类的邪气，一定要注意这些问题，综合性的考虑啊。同时，从我们的养生上来讲，要综合性的养生，不可以偏了。就是我们经常讲说不可偏废，不可偏废啊。要怎么办呢？应该重视四季，春夏秋冬季季谈养生，一年365天，天天谈养生啊！你可不敢讲啊，说这个夏天天热的不行啊，我就每天在家待着，我不去运动，我不去这啊，我到秋天了，天气凉快了再说吧，不可以的。养生不可偏废啊！那讲呢，年年在养，季季在养，天天在养，时时在养，必须这样做到，因为一年四季它是相互影响的，也就是说，一定要重视四季当中它的相互的影响。你没春天，你说什么夏天啊？对吧？没有春天的阳气生，你怎么有了夏天的阳气长？没有了夏天阳气的长，你秋天收谁的阳气？秋天把阳气收不回来，你冬天藏谁的阳气？冬天阳气藏不下，连个种子都没有，你春天怎么让它发芽？你怎么谈春天阳气的生发？所以一年四季循环往复，是一环套着一环的。所以一定要重视四季之间的一个关系啊。同时这句话也提示了我们，在这个季节发生的疾病不完全是这个季节感受邪气而引起的，有可能是上一个季节甚至是上上个季节感受的邪气潜伏在了我们人体的体内，在这个季节呢，遇到了一个诱发因素而发生了。这种情况在临床上比比皆是，对吗？比如说有些人由于平时不注意养生，体内产生了痰湿之邪，那么一到冬天，再受到寒邪的侵犯，把我们体内的痰湿之邪引发了，诱发了，触动了，所以就出现了咳嗽。今天的很多老慢支不就这样吗？老慢支、肺气肿，西医里边把它叫做慢性阻塞性肺病，不就是这种情况吗？所以呢，在这个季节发生了某一种疾病，眼睛不敢仅仅局限在这个季节，它有可能是上一个季节甚至是上上个季节那些因素而导致的。那么返回来讲，既然这个季节可以影响到下一个季节，那你说我们的养生是不是应该时时谈，天天谈，一年四季都得谈？那肯定的，那是肯定的啊。同时呢，这句话也在提示我们啊，
当下感受的邪气，可能没有发病，可能没有发病，但它并不是说没有事情。并不是说没有事情。中国人经常在讲，我们的中国的文化当中有很多这样的内容，比如说经常讲勿以恶小而为之嘛，是不是啊？中国人还在讲说3岁就能看到小，7岁就能看到这个人的老。这些东西在讲什么呀？都是这样说，今天感受的邪气，你没有发病，但并不意味着没事情。我们今天是不是经常有这样的人啊？比如说我们一些很多年轻同志，尤其是一些年轻的女同志，现在穿衣服穿的比较少，你告诉她，女孩子不敢穿衣服穿的太少了，啊，否则容易受到邪气的侵犯，然后引起一系列的问题。很多女孩子就在讲，我整个一个夏天就是这样穿的，我不是啥事儿没有，我们不是好好的吗？还没出来呢。你看这个季节感受的邪气，这个季节才发生的，还没出来呢。一旦出来，后悔了，后悔不是来不及了吗？再比如说，我们有很多糖尿病的患者，我们时时在告诉他，糖尿病的患者，第一，运动，增加运动量；第二，节食，对吧？尤其我们在强调说，糖尿病病人一定不能喝饮料，你千万别喝酒。但是我们很多糖尿病的患者就都在说哎，我这个人喜欢喝酒啊，我今天喝一点，我明天喝一点，我动不动就喝酒，我常常在喝酒，不是也没啥问题吗？不是没问题，只是这个问题你还没看见而已，对吧？再比如说很多高血压的患者，冠心病的患者，那我们也在告诉他说，别喝酒了，喝酒对你不好。他有时候满是振振有词，医生就是在吓人啊！他每回见他面，他都不让我喝酒啊！我从来不听他话，我每天都在喝，我现在不是也好好的吗？时候未到，时候未到啊！就是你今天喝了一点酒，你明天喝了一点酒，它在悄然的在我们机体内部发生一系列的变化，只是它还没有引起你这个疾病的严重发作而已，但是它并不是说对你没有伤害，是不是这个道理呢？一定注意。所以，如果我们能从“秋伤一时，冬生咳嗽”这句话，能够明白我们生活当中应该注意的一些事项，我想，善莫大焉。这也就是我们学习这句话的目的。好。就讲到这儿。学习中医知识，弘扬中医文化，见证中医力量。杏林名师。